我想我的白月光啦。我敢说，大部分人都吃过红色的，没吃过白色的杨梅。听村里的老人说，在我们江西深山老人有一种白色的杨梅，它被称为杨梅中的白月光。今天跟村里一位奶奶去深山老林去寻找一种白月光，那我们现在出发，看一下今天找得到那个白月光哈，估计可能很难找的。我觉得，要不然不会卖那么贵哈。有没有吃过那个白月光？没吃过。白月光是叫什么呢？也叫水晶杨梅。哦，水晶杨梅啊。这叫什么？这个叫那个，小的时候叫麻包哈。麻包。那长红了就好吃这个。我看到一个黑色桃在那里，你看看，是不是跑了？野猪啊。这山里有野猪吗？奶奶？有野猪。是不是几只鹿？没有啊。有可能是山鼠啊，山鼠鹿哈。现在准备上山去了。你看看这片山上，这叫沙树啊。哇，这个山好高哦，马上爬到坡顶了，山顶了。哦，这树找到，你看这个树找到了，在那里。你看看，这有没有掉到地下来了？这是红的。哎，这是红的，没找到白的。这个是熟透了，掉下来了。哦，这么红，就掉下来了。找一个。这个山好陡啊！阿松子你，哇！爬到这山顶上，那里有个大的杨梅，你看上面，好像是不是被人家摘光了？没有一颗在上面，这么大。你看这个也是杨梅树，你看我看到上面有3个红的。来说这个杨梅好酸，好酸。虽然杨梅找到了，看上面有几个，但是我喜欢找那水晶杨梅。等下再去找一下吧。姐，你看一下这个是什么？哦，毛毛虫，不要动啊！不要动，这是毛毛虫。毛毛虫。然后缠的话就很痛的。哇，这么多层！就那个虫，干嘛那么多虫哈？那个就是那个树啊，就那个虫子把它啃的就枯掉了。是。我们小时候经常看到这个。是毛毛虫。要不然没有杨梅，我们找蘑菇吧？有蘑菇找吗？看这山上能不能找到那个灵芝，能找到吗？看一下。看一下白杨梅找不到，找蘑菇吧。好难找啊，那个水晶杨梅啊。是好难找啊，能找得出来哈。你找现在找快灯了，你太阳都那么大了哈。是。不就是很难找。既然山上找不到，那我们去看人家种的那边看看。是。我觉得现在是那个天气的问题。以前那个天气冷嘛，现在那个天气变得越来越热了，所以说那个水果的都。好，你看看这个什么？哇，一个大灵芝啊，看一下。是不是灵芝啊？哇！要不然杨梅没找到，把个枯捡回去吧。这个叫白板板。白板板。后面还有杨梅啊？好，不然碰到一下。你那个手摸了枯。没事。他摸了枯吃杨梅糖板板了。不会糖板板啊？摘回去吧，摘回洗着吃吧。那地下是掉了。这是黄的这里啊。好不容易碰到了一颗啊，你看。可惜不是白的。是啊，肯定不是白的哈。哎，人要坚持啊，不要遇到挫折就放弃。好。哇，这好多鱼啊，那是不是鱼那里啊？然后钻到洞里面去了。是啊。你看到了。那我去摸一下。躲起来了，可能是。我去摸一下，姐。我去摸一下啊。你摸一下看摸得到吧？我下去。这个水好阴凉的。你看看这是不是石菖蒲啊？这是不是石菖草啊？你看旁边，上面一路都是，这里都长得一路都是。刚才那鱼估计躲到哪个洞里去了，没摸到啊，家里面。哇，现在我们找了。虽然我们爬了那几座山哈，没找到那个白色杨梅哈，但是我们看那个风景很美的，还是体验到了哈。哇，这边还有一个红色的，现在我就找了一个粉色的哈，是人家自己种的哈，
在这里摘点吃就好了。村里的，村里人家自己种的哈。哇，这个红色的也蛮好哎。你看这上面，哇，这上面红啊！我要爬到树上去，哇，那个红的一下就就特别甜掉下来了，红的一下就掉下来了。这个树好大哦。要去那个装一下不？上面还有，你看上面都那个红红的，特别是上面那个树枝上呢，好红好红的，好多哎嘿。你看看，哇，这么大，姐，要拉一下，拉到不？我看看，拿不到，太高了。太高了。来这里，你看在树上摘的这个好油，好大吧？这个油好大，这个好大，这个好吃吧？好甜，这个好甜吧？你们家附近有水晶杨梅的，在评论区告诉我哦。本期视频分享到这里，拜拜。